Hello， 我是虚灵六。今天跟各位同学们分享主题呢，就是在 AI 里面必学的十个快捷键哦。这十个快捷键是我平常自己会使用的，也是我还蛮推荐给你们可以记起来。因为当你习惯使用快捷键以后，其实无形中会帮你省下很多时间哦。首先，第一个快捷键 Command 加 A。全选所有物件。第二个，按下 Command 加 S， 这样就可以直接储存档案。第三个，当你选取完物件以后，按下 Command 加 G， 将这些物件群组起来。第四个 ，Command 加 Shift 加 G， 解散群组。第五个，当你点选物件以后，按下 Command 加数字2，它会锁定该物件。第六个 ，Command 加 Alt 加数字2，解除锁定。第七个，按下 Command 加 R， 上下会显示齿标。第八个，今天你在工具列里面。假设我使用圆形的工具，我绘制完一个物件，这时候如果我要再点选其他物件的话，你只要按下键盘中的 Command， 按着不放，你的游标就会变成黑色箭头咯。当你放开来以后，你的游标就会变回你上一个原本设定的椭圆形工具的游标。第九个，放大。通常我们进行放大的时候，都会习惯在导览器选择这里大跟小。那如果你今天不想动到滑鼠的话，你就要使用快捷键。这时候只需要按下键盘中的 Command， 按着不放的状态下，你的加按一下，按两下，按三下，持续按就会持续放大。那今天我想将画面缩小的话呢，一样也是按下 Command， 按着不放，键盘中的减点一下，点两下，持续按就会持续缩小。那以上十个推荐给各位同学们一定要记起来的快捷键哦，希望这些快捷键让你们在学习 AI 以及使用 AI 的时候能更加方便以及节省时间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里，如果还想看怎样类型影片，欢迎留言告诉我哦，或者是可以观赏我以前拍摄的教学影片来进行新的学习吧。那影片最后呢，记得把影片分享出去，订阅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支影片见哦，拜拜。